他小学媒体老师过年回老家补充营养，第二顿都吃点啥？大家好，我是那个有点能吃的小学媒体老师。过年回老家补充营养的第二顿，家里的饺子馅被我已经吃完了。今天我妈先给我再炒一锅饺子馅，我爱吃美味的饺子馅。过年回老家每天都能吃到饺子，热腾腾的饺子馅出锅了，我先给自己盛了一碗饺子馅尝尝味道。今天的馅儿是萝卜猪肉馅仁，我爱吃。香香糯糯的，来一碗真不错。饺子馅做好，接下来开始今天的主食制作。我妈今天要给我炸油条吃，我爱吃炸油条。妈妈说，过年炸东西不让我乱说话。我说放心吧，我一定会多吃少说。小时候就爱吃妈妈给我炸的油条，外面酥酥脆脆，里面吃起来也特别嫩，我已经迫不及待赶紧尝尝了。刚出锅的油条吃起来就是香，酥酥脆脆的，一吃一个不吱声。我已经忍不住再来一根了。妈妈说刚出锅的热油条好吃，让我多吃点。接下来我要帮助妈妈开始翻油条。我妈说你油条飘起来后朝一个方向翻滚，炸出来的油条蓬松的更大。我在厨房边帮忙边吃，一根又一根的下肚，真幸福啊！这就是我过年回来的快乐。今天中午妈妈给我做了最爱吃的河南杂烩菜，我爱吃杂烩菜。老铁们，我要准备开始干饭了。炸油条杂烩菜是我们过年的标配。在厨房我已经吃了很多根油条了，我感觉越吃越开胃。今天妈妈在菜里放的是我最爱吃的粉皮，里面还放了很多卤肉，特别香。一大口菜配一根油条，一吃一个不吱声。一根又一根，根本就停不下来。今天中午大油条吃得非常幸福，又是补充营养的一顿，这顿吃的9、8分饱。看看明天再吃点啥。